鹿谷凤凰志工顾问陈子旺和桃园一家电子公司日前特别赠送三台救护车，提供给县府消防局使用。县长李朝清以及消防局长林冲吉也回送感谢状以及纪念品，来感谢他们的爱心。听说他们这里的救护车比较老旧了啦，啊，里面的设施也比较不够，比较没有很完善。啊，那个鹿谷消防队，他说希望有一个救护车的新的设备这样的，然后后来我就说好吧，那就有那个鹿谷消防队去处理这个比较先进的这个救护车的设备这样的。这三台救护车将分别派往中兴、国姓、鹿谷三个消防分队来使用。县长李朝清表示，因为县内面积广大，救护车的使用率也相当高，所以救护车很快就达到使用限制。不过一直有爱心团体的帮助，才让县民的生命财产安全可以多一份保障。南投县呢，这几年我们义消凤凰志工护先的表现得非常优秀，在全国比赛里面年年都是夺到第一名，所以我们就增加这三部紧急救护车啊，相信会给我们带来更南投的更安全的保障，这是非常谢谢他们。担任凤凰志工副大队长的县议员许庄也到场参与捐赠仪式，并感谢社会各界的爱心义举，让志工弟兄在执行各项救护工作时能更加有效率，增加救援成功的机会。陈子旺先生今天这样的义举呢，让我们的全南投县的凤凰志工等于是一个强振他们的士气跟他们的信心。许庄在这边就是非常赞佩这个捐赠的这三位企业家以及陈子旺先生这样的义举，所以可以让我们全南投县的志工们以及我们所有的县民都是一个福音，也是一个福报哦。赠送仪式结束，县长李朝清也亲自发动救护车，代表这三台救护车从今天开始将发挥最大的功效，担起救人的重要任务，维护民众的生命安全。民新闻郑志维竹山采访报道。